妹妹十岁生日快乐！妹妹你好认真哦，你都一直看着我。妹妹好可爱呀、哦！祝妹妹生日快乐！妹妹会不会是要看到露露，她才会想起来？妹妹。是动物。妹妹的宠物浴室。你刚去哪里？祝妹妹十岁生日快乐！祝妹妹生日快乐！妹，是姐姐。姐姐要陪妹妹了。妹妹在吃药药。妹妹，脾气要好一点吗？妹妹现在刚洗完澡。啊，你有清醒吗？清醒了吼。柠檬果，加油！我知道你这辈子做了很多的善事。也帮助姐姐和哥哥一起成长，你是很棒的小女孩，姐姐爱你哦。你一定要记得，如果真的要毕业，要从头顶出来哦，要跟着光走。光虽然很亮，可是你要勇敢的往前走，知不知道？如果还没有要毕业，就跟姐姐好好的生活，姐姐会好好的照顾你，好不好？那你这期间要好好的努力哦，你要靠你的自我疗愈力，好不好？姐姐爱你，我知道你有收到了。爱妹妹，救命！爱妹妹，睡狗狗，头靠那一方，没有感觉。你的灵魂要从头顶出来哟，要跟着光走，一直一直跟着光走，直到你找到观世音菩萨、妈祖娘娘，或者是释迦牟尼佛，还是耶稣都可以。那你要跟哪个神明学习，你就请他带着你一起去修行。你在天上也要好好做功课，好好念经，好好修行，姐姐们。爸爸妈妈、哥哥在地球上的任务还没完成，因为我们还没毕业，我们还需要在地球上修行、学习、做功课。那你已经毕业了，姐姐祝福你毕业快乐，好吗？祝福妹妹毕业快乐，你已经学分修满咯，你好厉害哟！妹妹去修行。因为我看那个动物生死书，它有写到可以跟狗狗说，叫它从头顶出来，跟着光去走，要去跟菩萨休息，它就在天上上课啦、啊。嗯，这样子是吧？睡觉啊？对啊。好吧。小可爱小女生，谢谢你来我们家当最可爱的小芒果哦，谢谢你永远都是那么有活力陪伴我们。谢谢你付出15年的岁月，对、啊，疗愈我们。姐姐很幸福，非常幸福，可以跟你当好姐妹。对呀、啊，你哥哥也有来找你耶，你哥哥还来摸摸你，而且你刚刚有跟妈妈视讯，对不对啊？妈妈说你这一生都很圆满啊，有爱你的家人、你的爸爸妈妈。
三个姐姐一个哥哥都很爱你哦，谢谢妹妹陪伴我们，谢谢妹妹哦。姐姐哥哥爸爸妈妈在地球上的功课也会好好的完成，你不用担心我们，去你想去的地方就可以了。妹妹现在是无病无痛的天使宝宝了，你这一生真的非常圆满哦，感谢你的出现，恭喜妹妹毕业，感谢妹妹选择我们家。你知道姐姐盼你来我们家很久吗？而且你的出现真的就觉得很神奇，跟酷比哥哥来我们家的方式也很像。感谢今天你选择离开的时候，姐姐有在你身边，没有让你一个人。小妹，我刚刚有看你以前的照片，我们有去好多好多地方哦。我们前几年不是还带你去花莲？Hello， 大家好，我们是芒果这一家。这会是芒果？我们还有去宜兰泡汤哎，还有去哪里？还有去芙蓉骑脚踏车。耶，奶奶，我们一起来芙蓉玩耶，你有开心吗？还有去屏西放天灯，你们不是还有去八斗子吗？对。你们去好多好多地方哦。还有去最多次的英歌。对啊，妹妹去到不想去的英歌都去骗了。上次你不是有跟妈妈一起去英歌玩吗？她也有去九份啊。对啊，她九份也去两次是？对啊，可九份我还没跟到。你们不是还去野柳？哦对哦，野柳很热。对啊，妹妹也去哈哈哈。我上次有跟你们去基隆啊，她那时候不帽子还掉下来。对啊。啊，我去拿妹妹的小帽帽。妹妹你看，这个是你的小帽帽耶。我们不是一起去骑脚踏车的时候有戴吗？那时候超可爱的，大家看到你戴帽帽就哇。我看一下她的小帽子好不好？好好，你一直都是疗愈天使宝宝，谢谢你芒果。谢谢妹妹。妹妹啾咪，姐姐很爱你哦，非常非常爱你哦。妹妹从一个月大嫩嫩的彩彩变到15岁的彩彩，谢谢妹妹这15年来的陪伴，谢谢妹妹每天都那么可爱，很开心妹妹选择来我们家。对啊，陪着我们一起学习成长。对啊，谢谢妹妹，你有加分哦，我给你加分。有啊，一定是加分的，也从她身上学习到很多。对，她真的是无条件的付出，无条件的爱我们，就是明明没有血缘关系，他还是会爱着我们。而且妹妹超主动。对啊，他是最信任我们。嗯，真的，就以前不带他去外面散步，嗯，他真的就是看到每个人都想要讨摸摸，就很喜欢跟人家互动的狗狗，超热情。非常热情，有时候那个眼神一对到就是嗯，赶快来摸我，赶快来摸我。对，妹妹就是那么的活泼又可爱。宝贝，我们回来，她都会一起跳。对啊，她跳给我们摸。妹夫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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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会开飞机，眯眯眼。对啊，热情的等待我们，而且妹妹一个人在家里都乖乖的。嗯，之前她常常都在家里等我们。你是我们永远永远最可爱的芒果妹妹哦，芒果这一家永远都会存在，而且你的精神永远与我们同在，芒果这一家的影片也会持续分享下去，之后也会陆续把柴犬芒果妹妹我们还没有分享过的年轻影片都分享给大家。从小到大其实记录很多，只是都没有把它剪出来。还有当初会想要设立芒果这一家，其实主要是想要帮妹妹拍影片，一开始有帮她剪有帮她拍，可是就没有继续记录。那时候疫情期间我都拍我跟妹妹在煮饭，她要陪着我，而且还会跟我要解压骨，她会冰斗，不给吃就捣蛋。直接想再摸一下妹妹，小贝贝，谢谢你，永远爱你，你永远都会在我的心里，有一个位置是专门留给你的。
一直都是幸福的姐妹花。的，我们是幸福的姐妹花。好香啊！你有闻到它的味道？有闻到。比赛闻太大，脚脚有脚脚味，我要来闻。脚脚味好香哦，我头味也很香哦。因为上礼拜才洗香香。嗯、谢谢你，怎么睡得那么可爱？脚脚闻一下妹妹的手手啊，这个小指甲。嗯，看你的脚脚底。就是妹妹的脚底最有味道了，不找你了，糖水哥哥。你要给他的话，你可以选择铺在下面，或是盖在上面。看他平常是睡着还是喜欢盖着？平常是盖着。哦，那就帮他盖着。哦。因为我的小狗，它有分睡觉的跟盖着的。哦，是。它会区分。好，在头的部分要小心扶一下哈。好，我们跟明果说，妈咪帮你换床哈。啊，病痛都好了，没有病痛的好好休息喽。帮你换床，没有，好啦，可以吗？好，等我一下，我把那个，家人到这边来哈，我们可以帮 Mango 稍微整理一下，让他躺得舒服一点。嗯，我帮他敲，要不要敲一下头尾？敲他的，整理一下，然后帮他盖他显他的被被。然后让他先跟我去休息，让他躺着。好斜的吗？斜斜的这样。嗯。让他脚脚就可以比较自然的、就比较直的。这样会不会比较好？嗯，这样比较好的。有。啊，没事，好好休息哈。好，大家可以放。盖上他的被被。想问一下 ，Mango 今年几岁？15岁。嗯，所以我们爱了他15年的时间，对，其他一定很开心。嗯，因为对于动物们来说，他们对于死亡是没有恐惧的。哦，他们跟人类不一样，他们不会加注太多的想法。哦，所以对他们来说，在这15年之间，有爱他的家人，嗯，陪他，爱他。跟他玩耍，对他们来说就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嗯，那到了最后一刻，家人可以跟 Mango 道谢、道爱，谢谢他陪了你们15年，给我们很多爱，他的付出。那每一个生命的结束都代表着下一个人生的开始。嗯，那我们就祝福 Mango 没有病痛了，好好的休息，好好的去玩。那我们就送他前往到下一个旅程。嗯 ，Mango， 谢谢你，妹妹。谢谢，下一段旅程要玩得开心哦。对，他每一个家人都帮我抓一脚，然后我们拜拜一起。好，我们把 Mango 盖上啊，跟他说病痛都好了，没有病痛的哈，病痛都好了，没有病痛了，妹妹。好好休息，好好休息哦。恭喜你毕业了，毕业快乐。那我们就准备，不好意思，那我们就准备送 Mango 上车休息了。嗯，那家人要不要亲自抱他上车，还是我帮你们抱呢？我抱他上车。好啊，那你们的钥匙跟手机都要稍微记得带走。好，想问一下家人，骨灰的部分会比较偏向在园区安葬，还是带回来？带回来。带回来。休息，妹妹先去休息哦。我们礼拜天就去看你哦，看你哦。姐姐爱妹妹哦，谢谢你的陪伴，谢谢你。你们快点休息哦，谢谢。谢谢。妹妹，妹妹，姐姐礼拜天就去看你哦，谢谢妹妹。你先跟叔叔先去休息，谢谢妹妹。之后看到妹妹的小窝，她的帽子，还有她玩的小汉堡，她昨天喝的水，还有吃的食物，还有放瑜伽垫，就是怕她走路太快，还有铺踩踩垫垫，是妹妹的推车，
这是他的腰，那时候他阵痛，回来要帮他擦身体用的东西，那时候也换了几个药，就是喷鼻血，那时候就没有治好，就是这几个月一直在治他的鼻血，之前也压过膏药，都要点点药水，那后面这几个月都在吃药浴药，这才刚开封没多久，还有妹妹的点点，妹妹的小贝贝，还有他最喜欢吃的解压骨头，吃到剩这一点点还没吃完。前阵子还帮他买眼药水，就是一次买了很多，因为他的眼睛还是偏干，这边都是他的，这个上次有开，可是也没吃完。这是去年买的吗？那这个是骨关节，原本想说这次去日本也要再买骨关节，就不用买了。还有尿尿盘，这包饲料也才刚开没多久。还有上次去 IKEA 买的玩具。这都是妹妹的，这里还有妹妹的尿布垫，她没用完，还有这些，这是什么？全新包，还有找不到，还有骨头脑的，就她后面十字都要吃这个啊，还有肠胃都给她喂他妈的。我们上次还有买合力他命。因为那时候潜艇去日本，就去买这个。这阵子也都有喂给妹妹吃，还有她的梳毛毛的，这是妹妹的东西耶。这全部都是放妹妹的东西，她的被被、衣服、浪迹天涯的小围巾，还有芒果妹妹的衣服。之前衣服断舍离，因为她后来变大只。小只的就都把它丢掉，可是也不知道它后面会瘦到6点多公斤。这一层也是，这里面还有它胸背带，可是这个就是没有太大，不适合。还有这个，就想之后把它捐出去，让妹妹剪指甲。这边有很多都是它的东西，它的杯子，还有它的小香包，嗯。还有宠物健康护照，还有什么呢？我们躲在这边看眼科。还有妹妹啊，这几年的她的狗牌全部都收集在这边，因为我们有就是用晶片，所以之后还要去出户。妹妹就不在我们户籍里了。我之前帮妹妹收集的毛，就是每次洗完澡帮她梳毛毛的时候，我都会收集。其实之前就很想做羊毛毡，可是一直都没做。之后找时间要把它做一只柴犬妹妹出来。还有妹妹的遛狗包，每次出门都会带她的遛狗包，里面就是有帮她放一些小东西，要遛狗的水。这个很好冲，所以我们就从国外特地带回来。她尿布垫。就怕他在外面偷尿尿，要捡大便，我还放湿纸巾、卫生纸，就是怕临时会用到。还有这个，他这条链链用很久，用到他最后整个变很瘦。还有这个，姐姐特地去求，我们去年还有去京都的景天买宫。妹妹出雨收回来，这个是她今年的牌子，妹妹的号码。我那时候就是会走前面那条路过去对面，还会抱妹妹，她就是每次描述来不及，我都用抱的。陈凤丹那边在拿早餐，帮妹妹准备她喜欢吃的肉肉，帮妹妹准备这个，她
化作莲花回到天上。这边还要买一些金纸，还有的是要给神明跟妹妹的。再来这里，我很喜欢吃小馒头，这是我们去年去意大利买的，都还没开封给他吃，因为后面就比较咬不动。然后把剩下的解压姑姑他最喜欢吃的，还有妹妹很喜欢吃这个蛋糕，可是买不到蓝色包装的。再来，然后我们还有带这个妹妹的明信片，看看可不可以多印个脚印回来。带湿纸巾，哇，卫生纸，流眼泪的时候可以用。我还带了今年姐姐帮我做的笔记本，我昨天写，等一下念给妹妹的话，谢谢妹妹。我想说把她的脚印印到笔记本，我要把它收藏起来。太多妹妹的东西了，还有等一下带给妹妹吃的大布丁。他以前发生很好笑的事，据我姐他们讲，之前买一个大布丁放在桌上，他们只是睡个午觉，起床的时候布丁就被妹妹吃掉了，他自己开耶。妹妹，姐姐来看你咯，你都在吹冷气对不对呀？看看妹妹。我们家人是有说要帮 Mango 留脚印是吗？对。妹妹，你哥哥帮你买漂亮的花，大概才这几个区块。可以，谢谢。太大。太大。嗯，太软，它好像这种要厚。我这个比较明显，留这个就好了。有，谢谢。小娇，想要盖什么？妹妹，妈妈又从彰化来看你哦。好多饼干哦，好多花哦，姐姐还带解压姑姑哎，肉肉，看那哥哥买给你的牛肉肉，他鸡肉也要放，他吃饱饱哦，妹妹要吃饱哦，下一段旅程也是一样，丰盛富足，你真的是一个很勇敢的小女孩，姐姐要摸妹妹的小平头，这是一个小可爱。真的是一个，谢谢芒果妹妹，谢谢幸福的芒果妹妹，大喜的芒果妹妹，可爱的芒果妹妹，好开心的芒果妹妹，妹妹，此生圆满咯，恭喜芒果妹妹毕业了。启动火化炉，在这段期间的话，我们就要大声的跟妹妹说，要提醒她说火要来了哈，要叫妹妹赶快跑，灵魂要脱离肉体后才不会被火烧伤。那我们家人都在身边哈，那可以不用害怕，不用担心，没关系，我们家人可以边放边跟她说话哈。妹妹啊，你这一生圆满喽。那纸钱的部分，我们就一起放进去了哈。好。妹妹火来了，赶快跑！妹妹火要来了，赶快跑！好，妹妹果叔带你回家喽！妹妹带你回家喽！可以带姐妹回家。然后这个动作是让你们看宝贝骨头的样貌，肩胛骨头，跟他说要带你回家。
加很多剪刀的、哦。我们小时候来的吧。今天天气超好的。还可以睡这样，远远的三只河马，好享受。它也是吗 ？Hello， 哇，来了哎。赶快吃，赶快吃！他要吃啊，可是他不想要烤红烤。来。